这是给我们吃的吗？这应该就是给我的嘛，对吧？这个变了形的葱包罐儿。这位朋友，妈呀，自己和自己说话好玩吗？又是你啊！在吃什么？杭州的葱包罐。你们家这？你们家牛肉干是吗？内蒙牛肉干。华少老师，你能透露一下你的体重现在到底有多少吗？跟你见我分别的时候差不多，没有变化。但我最近在减肥，真的。目标是，我想一个月能到20斤吧。你如果一个月能减掉20斤，从那一天开始，下面一期我就不来了。你不来不来呗，有什么了不起的？那你这样好不好？如果我减掉了20斤，你开个微博，用我的照片当头像。可以，好不好？可以，好不好？那如果你没有减掉，至少一周。如果你没有减掉呢？我关注你的微博，你换我的头像，一周，一周，可以。谁让你拥有的多呢？那拥有的你们俩上一季还没成功吗？那如果是呀，怎么还是你们俩啊？就是，不是导演组跟我说是有女生啊。小七啊，老师，邵刚老师，小七 ，Hello， 你好，小七，欢迎。哎，你看过我们上一季的？我看过，真的吗？评价一下我们三个人。邵刚老师，我的印象里就是在上一季没有印象。好的，谢谢。爱做饭，爱做饭，确实是爱做饭。那华少哥呢？华少老师总是很爱抓着人唠嗑。你看，对我的印象就是一直唱歌哦，唱歌。我以为一直听他们俩在吵架。也是。这样的话，我们就这四个是常驻嘉宾，对吧？所以还有两位是金华咱们这一站的两位来宾。哦。这位朋友，有，哇，这位朋友，我有一种误入此地的感觉。好久不见。麦家，2008年茅盾文学奖获得者，著有长篇小说《解密》《暗算》《风声》《人生海海》等。他的小说具有奇异的想象力和独创性，人物内心故事丰富多彩，充满悬念，多被改为影视作品。由他改编的电视剧《暗算》和根据他小说改编的电影《风声》，是掀起中国当代谍战影视狂潮的开山之作。麦家老师，到目前为止，中国著作被翻译成世界文字最多的作家，没有最的。现在互联网是用最的都用拼音代替，啊，就不能说是吧？啊，对，被翻译成各国文字的作家执牛耳者。Hello， 小善，哎呦，一群啊。单依纯就是最年轻的中国的歌唱类大赛冠军，现在是我们浙音的学生，19岁啊，现在还在上大学呢，大一，大一哦。好，来坐着聊，坐着。哦，你是对，他是金华人，金华人哈，金华东阳的，东阳人，对金华熟悉吗？不太熟悉，没来过，很小的时候来过，但没有印象了。哦，所有外地人都已经到齐了，是不是？来，麦家老师，来。在浙江金华这一站呢，有一个很重要的主题内容，这里面给我们的提示是艾青的《我爱这土地》。艾青先生是本地人，金华人。哦，他是金华人。我们这小时候读书的时候，包括我后来写作，心里惦记的就是艾青、岳达夫、鲁迅，都是我们浙江人。对，自豪。亲爱的成员们，很高兴在这个春暖花开的时节，我们重聚一次，与新朋友一起再次踏上诗和远方的旅程。接下来我们每到一地都会按照本地人的隐藏推荐、外地人的打卡必选两条路线，分这样两条路线了，有两条路线哦。本地人的隐藏推荐是三江六岸沉游船，文戏武作学物剧。外地人打卡必选，老金华里文道情，八卦村里寻诸葛。哦，最后两对统一的寄于山海云宿。哦，那就是民宿相会。这个肯定是民宿。咱们上一季的第一期，尚雯婕和权哥两个人做了一首
创作。是。那咱们今天有三位音乐人。哦，对，我跟他们两个人之前参加音乐节目，但是没有机会合作。对，我觉得应该圆我一个梦，就是我们三个有没有机会一起唱个歌。所以到了最后的时候，以此为主题，对，可以写一首歌，包括这两天在金华的感受都可以融入进来。好，然后你们三个合作，好，怎么样？可以吗？可以吗？好 ，OK 了，走吧，出发吧。好，走走走。金华一名源自星空，金华府志记载，金星与雾女甄华，故名金华。不管是爱卿的诗，陈望道的文，李渔的句，亦或是施光南的曲，黄庭坚的字，这些来自于金华灿古烁今的名字，合力勾勒出他们的故乡浙江金华的风雅底色。水通南国，气压江城，金华的人文传统深深扎根于浙江的心脏地带，万年历史的上山遗址是道文化的重要起源地。婺州窑名列唐代六大名窑之一，引领时代之先。东阳木雕名列中国四大木雕之首，开创了中国人的巴洛克时代。作为南宋陪都、江南州鲁、浙江之心的天然区位，让金华从很早就成为了重要的交通枢纽，连接浙南浙北。现代金华胸怀世界，拥有世界义乌和中国横店，这是属于金华的兼容。你的故乡，我的远方，第二季还有诗和远方诗画浙江篇，我们一起从浙江之心金华开始出发。到那个旅行清单上那个第一站就可以上船了嘛？那我们就坐这艘船对吗？是的，是的，明月号，我们这边请。我在这边给大家做讲解好了。那我们游船的话呢，现在就已经出发了啊，从这个巴勇码头，对，然后的话呢，也非常欢迎大家乘坐三江六岸水上游项目，也非常荣幸能够陪同大家度过这段美好的时光。三江六岸，对，哪三江？三江的话呢，是我们的现在行驶这一条叫做东阳江，然后等我们往下走的话呢，东阳江是这一条、啊、对，然后这个沿着叫东阳江逆水而上，就到了，就到东阳了。我家就住在东阳江。哦。我们金华的母亲河，至少是婺江呢，是由上游的义乌江和武义江两江交汇的，所以在古时候呢，它有一个雅号就叫做双溪。宋代的著名女词人李清照曾经就坐船来到这里呢，写下那首非常有名的词叫《武陵春》：风住沉香花已尽，日晚倦梳头，物是人非事事休，欲语泪先流。闻说双溪春尚好，以你泛轻舟，只恐双溪浙猛舟，待不动许多愁。然后我们右手边这边的话呢，看到一栋上面有镂空建筑的这一栋建筑物呢，就是我们金华的爱卿纪念馆。哦，后边那个。爱卿的话呢，是我们土生土长的金华人，也是被誉为诗坛泰斗。我相信在座肯定都有拜读过他的作品，比方说《大堰河》《我的保姆》，对吧？《我爱这土地》《光的战歌》啊，《春天》等等，他也被称为人民的诗人。然后我们前面经过这座桥呢，叫做城南桥，也是我们金华南北向的一条大动脉啊。现在前方右手边所看到的这个地标式建筑叫做中国物剧院。哦，这是中国物剧院啊。用我们金华的这个戏曲啊，其实现在我们作为这个国家的非遗文化，它是用我们金华的方言去唱的，就唱这个物剧。其实这个物剧其实蛮有特点，物剧以前叫金华戏。哎，对，叫金华。其实戏更。我觉得更贴切，表演特别夸张，对对对，唱腔也特别高亢，就容易在广场啊、祠堂啊这种户外的地方啊，把群众的热情煽动起来。嗯嗯。
大家这次来金华也要放下生活上工作的一些琐事，然后好好的来感受一下我家乡金华带给大家的这种慢生活，感受金华的这种慢慢走慢慢行的这种状态啊，来感受。您是金华人？对，当地人。你讲普通话有一种很独特的金华这边的口音。哎，对的对的，金华人讲话呢他就会有这种金华人对，金华人，对，比较然后呢然后呢是的。之前我就是导游，然后现在的话呢，为了家庭照顾小孩子方便呢，我在游船上做一名讲解员。我一般会在给人家介绍的时候，我觉得金华是让人感觉幸福感十足的一座城市，就会有了这种状态。然后我也会很自豪的去跟大家讲说，我非常热爱生我养我的这片土地，我也很热爱我的家乡金华。就像艾青先生诗中所写的那样，就说为什么我的眼里常含泪水，因为我对这土地爱的深沉。我想正是因为有了金华这样的养他的这方水土，他也才能写出这种对国家的热爱之情，对这片家乡的这种赤子之心哦。我今天呢也给大家准备了一个小惊喜哦，我们请看我们的屏风的后面，哎呦呦，准备了一个小惊喜哦，我们请看我们的屏风的后面，我们给大家哎准备了我们的金华火腿，哎呦呦，这还内有乾坤哦。无论多远的客人，只要说到金华，马上就能联想起金华火腿。相传北宋抗金名将宗泽战胜回乡，乡亲们争送猪腿让宗泽带回去犒劳将士们，但因路途遥远，担心猪腿会变质，便撒盐腌制以便携带。后宗泽将腌制后的猪腿献于朝廷，康王赵构见其肉红似火，赞不绝口，赐名火腿。从此火腿声名鹊起。金华火腿以金华特产两头乌猪为原料制作，技艺被列为了国家级的非物质文化遗产名录。无论是至于金华本地人还是异乡的食客们，金华火腿可谓餐桌上必不可少的一道美味。我是金华火腿腌制技艺省级非遗传承人，叫陈顺通。哎，哦，陈老师，您久等了，不好意思，刚才那个菲菲啊，他就拼命介绍金华，我们都听入迷了，他一直安利家乡，您在后边也等很长时间了，是吧？这个是传统火腿，这是传统火腿，皮面看去看不到那个肉面，啊，哦，这儿看不着肉，对对对，肉面看去看不到皮面，这个就是我们的一个工艺的要求，我们有一个升级的即食火腿。金华火腿也有计时的了，对，传统的这个工艺上嘛，千年品牌肯定是要传承下去的。是，但是呢，现在为了适合这个现在的饮食习惯，包括一些现在年轻人他的一个改变嘛，嗯，我们也包括跟国际接轨啊，做一些升级的这种计时产品。好，这个是计时的，对，哦，这是计时的，这个是它的支架吗？蹄，跟我的支架有一点像，黑黑的。这个虽然是用盐腌制的，但是它是属于一个发酵产品，经过发酵了，里面那些氨基酸啊、酶啊那些已经转换了非常营养的东西，跟我以前吃的不太一样，口感蛮好的。它的口感是落口即化，年轻人他是喜欢配着水果吃嘛，这样又不会发胖，或者又哈密瓜才发胖呢。我减20斤，知道吗？哈密瓜里糖分多，你像这个它纯肉，它不发胖。我来了哈，好的。师傅切的好薄哦。对，这个要切薄一点。这个要切的薄一点，口感好一点。我吃完了你别吃啊。这个不是一片，是一块。华少的天赋显然不在手上。可好吃了，我特别爱吃火腿，真的，我特别爱吃，无论是中式还是这种新式的，我都特别爱吃。其实年轻人他这个即食火腿是非常喜欢。什么时候开始做这样的火腿呢？2007年。2007年开始上马做这个。我是做火腿也已经30几年了。是吧？对对对，我爸爸也是做火腿的，所以我从小就跟这个火腿接触。祖传的？对，一直在金华。是的，金华人都比较恋家，不愿意走，是不是啊？对对对。哦。我们先感谢两位啊，其实两位，一个是菲菲介绍了我们的金华，啊，听得出来菲菲这个非常热爱自己的家乡，如数家珍。嗯，其实不容易，每一个地方的细节她都了解很清楚，典型的本地人。
然后师傅是把这个最具代表性的金华美食带来了，家里也是传承，对吧？是是。所以金华这个地方好像有个特点，大家不愿意离开，但他们也说了，本地人愿意留在这儿，是吧？恋家，宜居城市。哦，把家当作远方，把家当作远方。这就是刚才船上看到那个中国物居院吗？对，感觉很大。在这儿，不好意思，不好意思，咱们在这儿。你好，谢谢。哎呀，你在这儿。嗯，来，马老师。好。马上。你好，你好，你好。你们就是来看物具哈？对。经常来吗？对，只要这里演出，只要有时间，我们都来。演出就都来看。不光看，还自己还要演。哦，自己也唱是不是？还唱还演。哦。你们很年轻哦，也爱看。嗯，我们从小就喜欢。从小就喜欢。对对。像这样看一场演出，门票多少钱？平时这种演出是10块到20块之间。10块到20块之间，哦，那是蛮便宜的。断桥，哦，今儿唱的就是断桥。想学，走，咱们去后台找找他们去吧，行不行？现在吗？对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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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走。好看好看，尤其是这个戏剧冲突很大，他那个节奏也快，给人感觉劲很大，情绪很饱满，非常饱满。三个人各有分工，非常好。嗯，我们现在是去后台化妆间。不好意思，打扰了。方便吗？可以。你好，你好，你好，我是华少。你好，老师好。麦佳老师，哎，你好，麦佳老师啊，麦佳老师，你好，麦佳老师好。我们是看了有点心潮澎湃，是，很想来这个看看那个演员。到后台看看演员啊，对，坐着聊，来，美兰老师您坐，您坐。中国最高戏曲奖梅花奖获得者杨霞云，上海白玉兰奖娄胜。哦，娄胜。上海白玉兰奖陈丽丽，你看啊，他们俩是台上是夫妻，可他俩台下是夫妻。他俩是一对儿，是不是？他俩倒是一对儿。我跟你说，这我有点不惊讶，为什么呢？因为你们已经偶像化了。我上来之前，旁边那个姐就跟我说：“哎，小青跟那许仙才是一对儿。”台下那观众都跟我说了，许仙肯定是小青配合的默契嘛，两人就缠一块打着，是不是？
哦，刚才这个戏可了不得啊，这真累啊！这个戏太累了，物具特色文戏武作，紧拉慢唱，可看性强。对，对，唱是白娘子，做是小青，爹是许仙十三爹。十三爹，从小就学吗？嗯，从小学。都是本地人吗？嗯，本地人。当地就挑的苗子，从小学。对。戏曲就是这个基本功，也许你一说就能领悟，但是你要花成千上万遍让它形成肌肉记忆它才行。对，要不然的话在舞台上它就因为它塑造人物太多了。像三位老师这样就一直就是从学戏到现在一直这么坚持着，他的每天都练。你不说带妆，你就看白娘子，你看她戴的那个头冠现在头上还压着，她得勒得这么紧，她才能够保证她唱的时候她不动啊。对呀，我们下乡的话演几天下来，他这个片子贴完之后这块头发全掉了。之前这一就一块。对，就包括我们化这么浓的妆，这个眉毛都会掉。对，就有时候就只剩半根了这样子。这么苦，咱实话实说，物具也不是说非常大的剧种啊，这么苦怎么坚持下来呢？就喜欢呗。爱。对，就喜欢。是真喜欢。嗯，真喜欢。说实话我们一般有60来个孩子毕业之后，现在就坚持到最后的6个都没有。其实呢，我们的心里觉得我们的观众更辛苦，因为我们去乡下呀，我们早上去，我们到，其实台下已经满座了，1点钟开始演，他坐那不走，然后呢，下午场看完了，他也不走，等着他家里的女儿呀、女婿啊给他端着饭到戏台前，他吃完了继续坐，因为他站起来这个位置没有了。晚上接着看，第二天一早又来了。4-5天下来，有的爷爷奶奶说：“哇，你们的戏我实在是一场都不愿意放过。”但是呢，坚持完了之后，我要去回去挂2天盐水，因为好累好累。对，对不起，我不是怀疑你们啊，但是以他们这样的年纪，在你们面前摆着都有很多机会，不应该只有这个的可能性。是，但是呢，这个怎么说呢？戏曲啊，最中国。物具最精华，因为你这个身上流淌的这个血液，你从小熏陶的，你小时候就是趴在台口搭着草台，你就看，对，你看着这个长大的，你一听见这个声音，你一听见一看见他们这个断桥，你心潮澎湃，离不开。我们单依纯也唱得好，要不你们叫单依纯唱一唱行不行？兰花指啊，啊，兰花指，是你埋怨他就指。什么？这个要什么？哎呀，就是往他的额头上，你指，我这样指一下，然后，哎呀，他一回来你扶着他。啊，我腰不好。不要找我，就真的扶着他啊，真的不假的啊，他会摔的是吗？对，他往后摔。你来，你来。上来先给单依纯跪一个，是不是？对。好嘞。跪啊！真跪了，真跪啊！不是跪，在我家里是经常发生的事情。太棒了。我不是我的错，对，狡辩是吧？狡辩我会，对对对对，不是我的错，不是，我不是故意的，不是，是都是他勾引的我。狡辩什么？然后呢？然后呢？然后他说你这个冤家呀，就冤家的意思，对啊，他一指你就倒啊，他一指就倒，对，这个你这怎么？他就把你扶住了，这样就来一句冤家，我觉得可以。冤家，扶了，扶了吧。好了，我就怕，还是不错的，让他拖住，不错的。单依纯特别有意思，冤家走了。再让你拿一下我们的枪，好，枪把子。我们先来一遍。啊，你先来。简单的。简单。
这叫简单一点的，这叫简单一点的。我也可以。这叫简单一点的。来，还有这个。妈呀，这叫简单一点的。是认真的吗？依纯，这个翻身来一下吧。什么？一、二，对呀。哎呦，哎呦喂、哎！可以，可以，可以。是我看不到自己是什么样子的。特别好，特别好，特别好。对了，对了，对了，对了。这华子水平很高呀！哎呀，我刚才觉得自己像是个无情的机器哎，特别的棒。特别谢谢你们今天给了我们大开眼界啊！谢谢各位老师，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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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棒啊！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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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谢谢。诸葛八卦村是诸葛亮第27世孙诸葛大师以组织九宫八卦设计布局而成的村落，为诸葛亮后裔最大聚集地。这就是那个湖，中池那有一道那个阴阳的那个线，看到没有？它连那块地加起来，对，连水带这个是一个阴阳图，是个阴阳。哦，真的。村内现有保存完好的原明清古建筑200多座，是全国首例以整体村落为保护对象的重点文物保护单位。大公堂始建于元朝啊，而且是江南唯一一个武侯公纪念堂。看，迎面而来，诫子书：夫君子之行，静以修身，廉以养德，非淡泊无以明志，非宁静无以致远。考试时候一定会，要么只有上句让你写下句，要么有下句让你写上句。这岂止是给诸葛家呀，所有人。嗯，拍张照片回去让我儿子背。我刚才看了一眼，说这里的大部分的村民都姓诸葛。大姐您姓啥呀？我姓诸葛。你也姓诸葛呀？诸葛村是不是都姓诸葛哈？哎，不是，80%。80%。哎，对。大姐，您姓啥呀？我不是诸葛，我是诸葛亮的媳妇。诸葛亮的媳妇儿？诸葛家的媳妇儿？啥诸葛亮的媳妇儿？诸葛亮的媳妇儿？那我好好拜拜您。你小狗狗，你好。你也姓诸葛吗？这事儿真的挺迷的。对，主要是在这个巷子里面走，其实看上去都是一样，都长得很像，很像，没有任何差别。哎，这个是不是哦？孔明锁？哎，对对对。你好，师傅。你好，你好。您是姓诸葛吧？诸葛亮51代传人。51代。哎哎啊。诸葛亮传下来的这种锁的，它有乾兑离震巽坎艮坤，就是按易经来算的。哦，易经来算。易经来算，我们这里住过八卦，就是5岁以上的人必定要学的。在咱们这村里面，5岁的小孩必须要会。幼儿园里面，我们这里诸葛的当地的诸葛亮的文化，它是孔明锁，一定要简单的会玩。诸葛大哥，哎，咱们从最简单的那个开始。对，最简单的，这种锁拆开就白送。哪个？一个这个哈，哎，拆开就送，拆散了就可以白拿，可以赠送给你。这个孔明锁传了也很多年了，1000年以上了哈。这个是木工活的极致啊。嗯，这是比木工还要精致。嗯，做木工的做不到这么精致哈。对，是啊，我到现在没拆开一个地方，太多巧思了。孔明锁关键呢，一个要安静，安静，还有一个要空间思维好的。大哥这样。你来第一步，我来第一步。嗯，不会打开你看的，你是要自己让你自己挑战的。不是你给你教一下，不，你现在是教学，这不是学，不能教你。孔明锁自己要去动脑的，自己研究。我一教给你，指明了这不奥妙了。第二就了解我们诸葛亮的文化，就是说得非常对啊。想学要自己琢磨，对啊，乐趣就在自己琢磨，哎，是不是？哎，自己要自己想出来的，要动脑子。哎，所以现在很多你看，咱们中国的孩子好多玩乐高，嗯，咱们应该有自己的这种，
可以给孩子玩的东西，还能够有传承，有文化传统，挺好的，真的挺好的。其实，您的这个孔明锁非常符合我们节目的主题。其实诗和远方不是为了追求答案，过程很重要，很重要，不一定拆得开，不一定一下就有答案，有很多是要通过自己的体验，通过自己的经历，通过自己的感受。哇，这块好哎！这是我们真的是最熟悉的诸葛亮的样子哈。对，几乎所有中国人看这个图都知道是诸葛亮，都能猜出来是诸葛亮。嗯。大爷，这是您家自己的房子啊？哎，真不得了！这个有年头的嘞，这都是有年头的是吧？这个箱都没一个，趁写个箱就我们郎七子都没一个。您后半句话我就没听懂。这个村下个乡，我们这里没有个。哦，就这个青石，咱们兰溪没有。哎，都建德那边抬过来的，建德。从建德抬过来的。哎，哎，所以这有多少年头了？600年，你就我多个。600多年。哎，明代的。明代的。这个扇子是明代的呢。哦，这也是明代的。这扇子有一个，你懂不懂？我懂了。有，这里有一个一个呢。哦，就是这个建筑的这个石头的形状，就是明代特有的形状。明代个，清代是圆个呢。是的，这个清代是圆的，只有明代的建筑才有这个檐口，所以这是明代留的。这明代的。这儿现在还住人吧？我老头子在这里。您自己在这儿住啊？为了王夫人哪去？我今年都90岁了。多大？90岁。93了。90岁，属猴的。九十岁。哎。这字儿，这是您写的？没你写的，我这什么我写的，我就问是不是您写的这儿？都我写的哇，这个线子呢，要是你白来圈，一下子就线到了，一口气写完，一写，谁写不起个？哦，您这个字儿多少钱呀？分嘛，您送我呗？不送你个？哦，不送呀？看看就是了。看看就是了。要不这就那么。诸葛大爷的可爱和对老宅的珍惜非常让人羡慕，这一砖一瓦一草一木共同经历的故事丰富了他的人生，充满了他的时光，即便一个人住也不觉得孤独，因为对于他来说这里是一整片的家园。哎，老金华，张老师、胡老师，哎，老金华欢迎你。您是您是老板？我是老板。啊，是老板。感谢，欢迎光临。那我们是明当点菜的，你们来菜看一下。哇，这么多菜，全哥主点啊。这是我们招牌菜，紫金华火腿，金华火腿鸭，金华人款待，毛主席的菜，是我们毛主席到我们这里来就吃这道菜的，吃过了，火腿鸭，火腿鸭，哎，是的，这个咱们肯定要尝尝，要老鸭炖火腿，吃了不后悔啊。是这么上的吗？要这么夸张吗？要这么夸张吗？这么魔性吗？上菜。
你们刚才点的那个也是这么上来的吗？都是这样上来的，太有仪式感了，咱俩赶紧尝尝。哎呦，这火腿，这是火腿，这火腿这么大，火腿这么吃吗？应该不会吧。我尝尝这个火腿。嗯，很好吃，是吧？一点都不咸。哇，确实鲜，太好吃了。嗯，我尝尝这个火腿，特别筋嚼，而且一点都不咸。嗯，其实咱们北方人比较怕吃火腿里面很重的一种腌的太腌的那个味儿，是吧？对对对，这好吃，爱喝这汤，精华都在汤里。有好多这个浙江人说喝到了，拿那个金华火腿吊的汤才是加的汤的味道。嗯，这老金华的味道真不错。祖国房里好江山，金华区区北有名山。冬暖瓦凉神仙童要精通，冬天却衬衫落女里没腰圈棉毛衫棉毛衫六月穿。外国你 Hello OK OK，美名卷遍千岁好万山，带一点金瓦火炭，金瓦发锈，金瓦油粉，金瓦枣花，金瓦酥饼，浙白福酒，宁武红糖，辣切杨梅，妇女悬铃，东阳木雕，江德水晶。这词儿不好记。对呀，这一整段他全背下来。今年旅游介绍金瓦的好。江山，好好好，谢谢。金华稻琴是一种曲艺，有300多年的历史，是我们金华地方上的艺术瑰宝，请大家能喜欢。刘老板，哎，道情它应该算曲艺形式，传统中国说唱。是的，是的。再加上它这块肯定除了道情之外，是不是还有舞剧表演？舞剧，我们还有那种非遗的唐艺啦，各方面的表演，让小朋友喽怎么样都能接受的有些东西。好多人以为我们老金华很老。其实我们才开了2年。才开了2年。哎，是的，本身是在上海开了20来年店。就是开这个老金华吗？不是老金华，乡村大院另外一个东西。那你现在主要的重心就挪回家了呗？是的，是的，我们重心就是回家了。回家了。那咋想起来回家了？回家，因为我们金华本身就是文化底蕴很强的地方，所以我回来开老金华。我们想做成呢，就是金华人的楼外楼。就是专门就接待外面的，就是金华人的会客厅一样，真正能代表金华的，代表金华的。包括你这个上这锅汤的时候那轿子，是的，是的，很有点，创意很好。哎，来体验一下我们金华的餐饮文化跟民俗文化这些东西。这是一个做餐饮人的这个理想。哪里哪里。现在回家的人越来越多，返乡创业啊。嗯，我打算回包头。打算回包头。到了一个就民宿啊，好像还蛮漂亮的。我觉得这个老板应该是一个很会生活的人吧，然后这么漂亮。刚才不是为你准备了个特别礼物吗？那么大呀，好好看啊！还有泳池。哎，我看到羊驼了。哪
儿呢？我也看到了，真的。他会朝我吐口水吗？他比较激动的时候就会吐口水。哦。用胡萝卜喂他。好能吃。去楼上看看。这是上房揭瓦了，这还是比较有意思。前面还做一个池塘养着鱼。对，这个地方挺好看的，我觉得可以带家里人来啊。但我觉得有这么个空间，其实能生活在其间也感觉挺好的啊。回来了，我们回来了啊。你们干嘛了？我们去那个，就是那个诸葛八卦村、村中间有一个钟池，然后它是那个太极的阴阳池，阴阳八卦池。哦，这很厉害，非常好。山神跟他们说说我们今天都干什么了，让他们羡慕一下。来，小夏开始。今天学戏了，看物剧了。物剧啊，这物剧真好看，是吗？它是我见过的节奏最快。最激烈，而且最引人入胜，造型最丰富，难度也最高的，断桥，它叫摔戏，对不对？摔啊！十三摔，对，把身体在半空挺直，砰摔在舞台上，哇，好冲击啊！那这样那么大的动作啊，很大，节奏很快，确实很冲击啊。那这么说的话，节奏非常快，所以小善主要是学了一下许仙的那个摔戏。很适合我。他如果学摔戏的话，晚上我们这个时候不可能在这儿吃饭啊，那肯定是粉身碎骨。来，你们渴吗？哎呀，好渴呀、啊！给你推荐名人苏打水饮料，无气儿、无糖、弱碱性。哦，我这个是柠檬苏打，我也是柠檬，挺甜的哈。有一股柠檬味儿。因为它含有特别多的丰富的维生素 C， 而且这家名人啊，它是药企来做的柠檬水，17年专注苏打水领域，所以它这个安全是非常可靠的。对，它这里面用的那个工艺叫什么？叫无菌冷灌工艺，哦，所以能保证最大活性，里边保证小苏打的这个活性，这个很厉害啊，高科技的。我觉得还蛮好喝的。我们一起来念诗啊，一起，咱们就念一个家乡主题的呗。家乡主题，先，我今天给大家念的是席慕容很简单的一首小诗，叫《乡愁》。好，故乡的歌，是一只清远的笛，总是在有月亮的晚上响起。故乡的面貌，却是一种模糊的怅惘，仿佛雾里的挥手别离。离别后，乡愁是一棵没有年轮的树，永不老去。这是我非常非常喜欢的一句话，就是当你离别的那天，尤其是随着年龄的增长，你脑海当中就会定格某一个瞬间，那就是你对家乡的记忆。我的这个是贺知章的回乡五书，大家都很熟。少小离家老大回，乡音无改鬓毛衰。儿童相见不相识，笑问客从何处来。其实咱们随着年龄增长，你说刚才小七，念的这个回乡五书，最后两句很扎心，回乡了。自己觉得荣归故里了，小孩你谁呀、啊？是挺扎心的两句话。我读的这一段是麦家先生的《人生海海》的片段。那我深感荣幸啊！这《人生海海》里边还有很多麦家老师是用了一点方言的系统的。这用杭州话说呢，嗲嗲我，其实是人龙变的。人龙啊，看到脑袋看不到尾巴，看不到鼻了，海一样的，所以呢叫做海山。黑山呢是从前山逃出来一只老虎了，所以叫做老虎山。老虎呢越腿越带劲，越腰越背越屁股越尾巴，还有一只左前脚。但是另外三只脚没的，为啥呢？因为他在那困觉哎，就因为这个套他个腿呢跌了来，腰呢是垮了来，尾巴呢是拖了地瓜的，而且摔出来，三只脚呢碎弄的，
那身子底下这个薄罗，另外这左肩些呢，他尽量要往高的撑出来，等甩出来的尾巴他还足了，一只前一只后，把个村庄啪盖了。挨个前挨个左，盖了。请问我就问一下，你说啪一下，那哪儿想哪儿呢？哪儿呢？哪儿呢？我跟你说，啪盖了。哎，茅盾文学奖得主的作品就可以啪加这样吗？茅盾文学奖就不容许我自己想象表达了吗？这是有声可以，有声可以，我觉得可以。加个菜，哎，感谢，欢迎到我们山海银宿，谢谢谢谢谢谢，辛苦辛苦。农家菜。您也是当地人吗？啊，当地人，当地人，我就是下面村上的人，也是不愿意离开家乡的。你看咱们今天的都是遇到的，全是不愿意离开家乡的。对，对，金华就是很眷恋啊。他说这个家乡已经很美丽了，不需要去其他地方啊。金华人很喜欢自己的家。八卦村里面有一个老大爷，90了，他家那个房子啊，明代的，哟，就是一个很老很老的房子。问这儿好不好？好不好也在待着，你就会觉得这儿的人特别喜欢自己的家。是，你看唱婺剧的两个老师很年轻啊，都拿过白玉兰奖，拿过梅花奖了，全球演过40个国家，出去就想回来，就觉得金华人还是挺恋家的，对这儿生活很满意，是不是？他们在这个自己的家乡找到了自我成就的价值，找到了幸福感。是，这个对今天来讲其实不是件特别容易的事儿。很多人都在往外走，没错，寻求更大的机会下去成就自己，找到幸福感。就是其实在我看来，我其实还是蛮喜欢在外面的状态，因为我觉得外面的世界很吸引我，但是我觉得我可能也会有一天突然觉得自己想回家了，我不知道，但是我现在没有这种感觉，说实话。对于年轻人来说，闯荡世界是内心最主要的一个冲动。你是什么时候离开的家？上大学17岁从包头到北京上大学，火车17个小时，上车的时候先都带着报纸，看到哪个硬座底下没人站，有空就躺了，把那个报纸哒哒哒哒铺进去，然后迅速的钻到座底下，就睡一宿啊。我们内蒙有一个地方叫桌子山，火车必过桌子山，没有太大的名气，只有一件事，烧鸡。一到了桌子山那站的时候，大家就纷纷拉开那个窗户，那会儿是桌子山烧鸡，桌子山烧鸡，就有很多人会买，在那块嘎嘎一顿一顿造。但是我从来，我爸妈好像没给我买过，没买过。你小孩也不会跟爸妈说要，尤其是大了以后更不会。到了自己离家的时候也不舍得买。所以，我特想吃桌子山烧鸡。这个停靠点的那只一直没有吃到的烧鸡，会是一种很神秘的萦绕在你的脑海当中的一丝线。就说白了，就是一种禅。是一种禅，然后变成一个内心的一个小小破绽。是的。哎，有时候需要这些破绽。对，这就是生命的记号。对，我一直到后来，我也不吃桌子山烧鸡，而就不要去吃它，一吃就你们抹掉了过去那么多念想啊。你现在是属于那种彻底离开了故乡的？没有，也不算彻底。我一年回去三四次，就是为了回去而回去。啊，回去什么事儿都没有。对你来讲，彻底是故乡了。对，就是故乡了。我特别喜欢包头，包头是一座特别好的城市。我算是就是典型的北漂吧，我是东北沈阳的吧。当初高考的时候很想报考离家远的地方，我跟很多年轻人一样吧，有一次机遇，可能是可以去学习音乐制作。我就赶上了那个期中考试的那个当晚的那个火车，我记得很清楚，拎一个包，然后举着一个破绒布包了一破吉他，这样站着的，站了几个小时，后来才有机会找了个地儿待了一会儿。那是我第一次真正北漂，踏上那个哪年啊？应该是93年的时候。93年，93年的时候，对我来讲，我从来没想过说，离开故乡会什么感受。后来一次一次的过年过节要坐火车回到家的时候，有了那隐约的一点点，跟叫近乡情怯那种感觉。近乡情怯。对，我记得我后来在大约5年前吧，写过一首歌，就是讲这个故事。
我那个歌词写的是没有回不去的故乡，没有到不了的他乡，那我想去和能去的到底是不是一个地方，其实那个是一个问句，在我心里面应该不算是问号，因为我很明确知道，当然父母在哪里，在哪里过年，对我来讲那儿就是家，很重要很重要。对，其实我觉得故乡一方面有物理的故乡，其实还有一种精神的故乡，精神的故乡就是童年，一定意义上来说童年是一个人的故乡。那当然父母当然是他童年的非常重要的一个精神啊。我离开家的时候81年，当时我就是要离开家乡，就是这个心态非常强烈。你看我从81年出去真正回来是都已经到08年才回来，27年，27年一直在外面游荡啊，中途有多次想可以回到浙江来，但我就是不来。我觉得这里面有很多原因，既有我跟我父亲的那种拉锯啊的原因，甚至还有一个我作为一个作家的原因，就是我那时候我其实很迷恋这个游荡啊，漂泊，觉得漂泊就意味着有思念啊，我觉得这个好像作家需要这种情感，所以我那时候其实我在追求或者是享受这种感受，但是。故乡会不停地召唤你，就是这种感受不停地在这个撞击你。终于有一天，我就想调回杭州，突然之间产生，说是突然，其实也是，我觉得它也是一种爆发，在人生产生一种顿悟一样的，就是它就是变成个巨人，一把抓回去，就是故乡的这小鸡就把你拎回来，其实我们今天分享了关于家乡的话题啊，我们羡慕那些在家乡仍然生活得很好的人，比如说像金华，我们也羡慕那些最终与家乡和解并且在这里找到幸福的人。其实和故乡有着千丝万缕的牵绊的那种感觉也是幸福和让人羡慕。有个声音在对我呼唤，归来吧，归来哟，浪迹天涯里游子，归来吧，归来哟，别再思那故乡的风和故乡的雨为我抚平创伤，那故乡的风和故乡的雨为我抚平创伤。到了，油布蚌埠的布是吧？对，早。哎，鸡妈妈来了，阿妈。闻到饭味了。哇，这理发店好有腔调。彩英小吃，这是酥饼。这是素的汤圆。这是素的汤圆。吃哪家？是这个吧，草屋，可以啊。除了汤圆还有别的吗？有肉橙子啊，馄饨啊。肉橙子是啥？肉橙子就是那个蛋黄里面塞肉呢。蛋黄里边塞肉，没吃过。没吃过是吧？哪个是？就是这种，现做现吃。打蛋。对，然后就是塞个洞。这肉橙子是我们的地方小吃，本来是丈母娘做给女婿吃的。这个。
哦，这很神奇，从来没见过，没想过这么干过。然后呢？然后就是下水煮，下水煮，煮出来个蛋黄，里面带一肉馅儿。哎，吃这个，吃这个，这个特别。我去买烧饼去，咱俩去这儿买。好，这家就行。你买完很多东西，咱们在哪儿吃呀？在这儿吧，这个地方空着呢。这地方这块没桌子啊。那我们拆个门板下来，就放这儿，行不行？哦，对，这可以这么干呀。对对，就是这么干，就是这么干，这就是桌子，就是这么干，是吧？桌子门板都拆完了，太短，他这生意好。你看，这就跟这一样。你看这桌子，看到没有？哦，是这么干的呀。啊，我们里边都桌子摆好了。啊，在那边吃啊？啊，在这块没地儿，天井里边。啊，走，你们先去，一会儿我把那个什么端过来。好，我陪你端。快了，太熟了。快了。嗯。您这儿每天一般几点开门啊？早上三点。开到几点？开到一般下午两三点吧。就你一个人做呀？和我老公啊，还有我妈，我们一起的。哪儿呢？就前面。你们是街头街尾？我们家四五街。这一溜都是你们家的。我很关心你俩把这一条街。我老公现在做的那经营的那一家店就是他老家。哦，我在他边上，然后我跟我妈做那个时候。原来那会儿是你妈做，对，我帮我妈做。所以你们不是因为爱情，你们是为了扩大买卖。没有，我们是共同爱好嘛。你们是共同，人家是共同爱好。你说人家不是为了爱情，是为了扩大买卖。然后现在又说人家说。去吧，那你自己端。好，我自己端。哎，小心开水。一年歇几天？一年没得歇。一天都不歇。过春节要歇吗？过春节，因为我们这边就是老茶客很多。嗯。然后大年初一、大年三十，他们都要过来的。你是一直在这儿吗？对，我一直在这儿。你一直在这儿。我读书，那个16岁我就跟我妈在这边嘛，读书完了就那个。我说的一直就是，你就一直没离开。没离开过，就是在这条街。那你不想出去转呀？没这种想法。没那个想法呀？对，因为我在这边这么多年了。在这里非常有感情。结婚多少年了？23岁结婚的，我儿子都20岁了。儿子现在在哪儿？儿子在杭州。现在在杭州。嗯。儿子会帮忙吗？儿子啊，节假日会帮忙的。行吗？干活？还好吧。还好哈。儿子挺乖的。学啥的现在？现在学农林。哎，这是她老公。你好，你好。还跑堂呢，大喊了一声老板娘，我以为什么人呢。肉橙子好吃。其实啊，一个城市的或者一个地方的这个早餐啊，跟这个城市的饮食或者跟这个城市的基因是有巨大关联的。嗯，城市再变再大，这个城市早餐所属的味道都没有改变过，早餐是最能代表一个城市的饮食文明的。嗯，你知道刚才我问那个姐姐，她一年都不歇啊，过节不歇，春节也不歇的原因是，她说这块的好多人啊，街坊乡亲，其实就是刚才华少说的，他吃早餐的这个习惯，一直都在这么延续，即便大年三十、大年初一早晨都有人来，也是个责任。嗯，不是有一种说法吗？不管你走到哪里，胃永远在故乡里。嗯嗯，对。吃饱了，咱们准备撤。吃的太饱了。行。下一站吧，走。再见。再见。少爷，我们现在去哪里啊？爱卿故居。你知道爱卿是谁吗？我知道，我之前学过他的课文。真的到处都是石。爱卿他有点像巴金一样的，就出生在相对来说比较富裕的但又比较没落的大家族一个大家族里。
但他一心向往革命，这个路走得特别正，他的情感我觉得也是特别正。嗯，其实他的诗歌也是很爽直的，对，没什么复杂的意象啊。他的诗歌不绕弯子，不绕弯子，也没有什么神秘的隐喻，是，情感很饱满。我对这句印象特别深，大雁何以养育我，而养育他的家。而我是吃了你的奶而被养育了。大雁何是我的保姆，她的名字就是生她的村庄的名字。他是童养媳，大雁河是我的保姆，我是地主的儿子，也是吃了大雁河的奶而长大了的大雁河的儿子。大雁河以养育我而养育他的家，而我是吃了你的奶而被养育了的。大雁河啊，我的保姆。一个诗人反正一辈子有一两句被诗人记住的就厉害了。咱们去爱情故居找找感觉，看看能不能加入到咱们给新华写的这首歌里面。 好。嗯，哎，陈以翔，欢迎欢迎。哦，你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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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这个就是我们大雁路上一路都说保姆的曾女婿。哦，曾女婿，你好你好你好。哦，是大雁河的曾女婿。大雁河，我是老伯的奶奶，亲奶奶。啊，哦，现在我在这里管理爱情古居。啊，哦，对，请你们进啊，参观。好好好。爱情的话呢，是回家呢是四趟，解放后我呢就见到三趟。你见了三次？都得什么时候啊？这七三年。七三年。八二年。九二年。哦，九二年。九二年我去北京去过。那是九二年。八二年是爱情回来。八二年回来的。我父亲也是这个爱情大诗人的这个故友。哦，他父亲认识爱情，然后我家里小时候墙上挂的就是爱情先生给我爸写的字，我印象很深刻。这里呢是延安毛主席。我们来摸摸艾老先生的笔啊，这个笔还是写出了传世之作的，我摸一摸的啊，沾沾灵气啊。少刚，你不摸一下，你说明你退休要靠写作为生呢。行，也不能老是以为可以靠嘴巴。挺好，这个院子挺好。我这里呢，360天都在这里的。没有是礼拜天的，我在这里很有感情的。我晚饭吃过之后，又到这里看电视，看到就7:30还在回家。你今年多大了嘛？我今年77岁了。77岁。来的人多吗？来的人也可以的，蛮多的，这个节日比较多。而且这个老宅子保护的好，保护的好，很难得。对。有空你们过来玩啊。好的，好的，好的。为什么我的眼里常含泪水？因为我对这土地爱得深沉。我现在走过的是保宁门，是金华最早的城门之一，这也是这次我们在金华旅行的开始，在八永楼的旁边。还记得这些朋友们吗？我们在金华遇到的菲菲，遇到的许仙、小青，遇到的杨老师、于总，还有我们刚刚在爱情故居碰到的大雁河的孙女婿，这些或许曾经离开过故乡又回到了这里，或许从未打算离开家乡并且深深享受着这里，或许继承着家乡，继承着这里所有的记忆，并且希望他们还能继续享受金华的记忆，享受在这座城市的人生海海。
发誓要闪耀于人海，以为不远处会有未来，所到之处一片空白，打击着的土地，这永远汹涌着我们的悲愤的河流，这无耻之地催化着心的和那来自民间的无比温柔的爱，然后我死连羽毛也覆盖在土地里，太棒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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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咱们在这个保宁门前，咱们要选出精华的三个美好印记。最美好印记，邵刚先来吧，提名。提一个八卦村。非常非常能够代表金华的古村落，同时呢又有建筑又有人文，还有非常浓厚的家训和文化的传承。咱们问问本地人啊，来，山一纯。我还是比较喜欢物具，因为对这种感兴趣，然后又是一种文化。挺好，你看这个本地人之前没怎么了解过，这一次反倒更感兴趣了。嗯，是吧？对，大家老师。我作为一个写作者，爱情故里，
其实我们每一次选择每一个地方，我们最终的目的是希望大家来用你自己的感受找到属于你自己的美好印记。使劲。好的，这就是我们这一期还有诗和远方在金华为大家选出的三个最美印记，希望你每周都会在电视前等待我们。谢谢各位，下个礼拜我们再见。拜拜拜拜。寻迹出好精彩月光，素履寻常来人间一趟，青山斜阳是一舟停靠，谁借宿在江上。有两下指的古道旁，谁又推开了异乡的窗。借问同舟客，何时到永嘉。哦，这也太美了，这是打过南拳的女人。上新华网搜索还有诗和远方，关注节目精彩故事，来微博还有诗和远方话题页参与讨论，解锁更多精彩内容。关注新浪娱乐与新浪综艺还有诗和远方节目精彩内容早知道，来新浪新的客户端搜索还有诗和远方，关注热点资讯精彩视频，打开百度百家号观看还有诗和远方精彩内容，登录腾讯微视搜索还有诗和远方官方账号，关注节目精彩内容。感谢蓝天下官网中国蓝 TV 对本节目的大力支持，关注抖音热榜围观还有诗和远方更多新鲜多元热门内容。